圣诞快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熊猫品鉴团。转眼间又到了一年一度的圣诞节，对。我们今天来大家体验澳大利亚的 BBQ 文化。那你们知道 BBQ 是澳大利亚的国宴吗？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，只知道就是公园到处都有这种烧烤台，然后他们的基础设施做得很好，大家都可以在公园里烧烤。是的，之前有一次国际会议的时候，就是无论是哪国的元首，都会要穿着西装站在太阳底下自己的 BBQ， 这是澳大利亚的。真的吗？这我真还不知道。那我们今天来一下国宴的感觉，对，看看澳大利亚人是怎么样庆祝他们的圣诞节的。接下来呢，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准备的东西。这个呢，这鸡翅，花花最爱吃的。然后呢，这个牛肉，牛肉最爱吃的。然后我们的蔬菜，没有人爱吃，因为蔬菜。把它放在这儿。然后这个什么肉呀？这是一个乌骨什么鸡肉还是什么？然后里面有些香料。对，然后呢，接下来隆重介绍。袋鼠肉，你给大家留点悬念嘛！真的是，这个呢就是澳大利亚最有名的袋鼠肉。说实话，我都还没有吃过，我也没有吃过。所以今天我们想尝试一下，然后看看袋鼠肉到底好不好吃，很能代表澳大利亚的一个东西。那我们先烤袋鼠肉吧。行，好，没有问题。Tony老师，就拜托你了。Tony老师是今天的主厨。主厨。我们先烤袋鼠肉。好，哎，我们今天真的是离家最近的一次。对，好重，这边就是4块。哦，天哪，我的肉飞了。Tony老师，你需要帮忙吗？各位，全放进去了。Tony老师非常豪迈的把一整盘袋鼠全部倒进去了。Bravo！ 哇，闻到香味了。哇，好香，真的好香，已经闻到香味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哇，我们是不是好了？袋鼠肉，对，谢谢Tony老师，哇，好棒啊！已经迫不及待想尝一下了，是味道。对，赶紧尝尝看。好，哇，这好大块，哇，酒都倒好了。对呀、啊。好，我就开吃喽。我要尝一下这个味道，闻起来是甜甜的，这应该是有味道。需不需要撒什么香料啊？感觉放一点盐，我够了，这口味对我来说够了。嗯，我要试一下。我比想象中的好很多哎。对啊，它其实并没有，我觉得还蛮好吃的。像甜甜的味道。我觉得很像牛肉哎。对，它就像比较柴的牛肉，就是肉质会比较实，很实在，很紧，然后有点像那种里脊肉的感觉。我可以加不同的香料。我感觉这有点像，就是煮的那种，就是全熟的牛肉。对。然后很结实，然后配红酒真的很合适这个肉。对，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的还是把肉塞的西拉，然后因为我们觉得这个袋鼠的味道应该是会比较重的，然后我们就觉得加上我们这么多香料，其实跟西拉它本身的一些甜香料，然后还有甘草，还有这种紫罗兰的花香是比较搭配的，然后西拉配这种红肉是绝配的，所以我们觉得就今天拿这一款是肯定能来压住这个袋鼠的味道。对，西拉本身就是饱满，对，比较饱满，然后跟这些甜香料，这些香料配到一起又会很搭配。喝一下，好，啊，我先喝了，来，干杯，走一个，提前圣诞快乐啊！对，就觉得我们需不需要跟别人科普一下为什么袋鼠肉可以吃？好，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袋鼠肉可以吃，就是因为袋鼠太多了。因为虽然袋鼠是澳洲的国宝，但是它真的太多了，它的数量是澳洲人口的几倍。哦，真的是，澳洲人真的太少了，不到2000万人吧，2400万。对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袋鼠它会吃草，澳洲又是一个以农牧业为主的国家，对，它没有天敌，它没有，所以说它吃了草，羊和牛就没有草吃了。而且是每一年澳大利亚会射杀一定数量的袋鼠的。哦，好像他们说有什么品种的嘛，什么有些品种是不可以吃的，灰袋鼠、红袋鼠，然后我不知道我们今天吃的是什么颜色的袋鼠，它可能是红袋鼠吧，这个肉颜色要红。尤其是在就是葡萄园里面，有时候经常会在碰到那些袋鼠，对，然后在那碰来碰去的，对。而且
最高的袋鼠可以达到2米多高，那个肌肉型的那个，对对对，安德那个就是动物园里面有一只特别肌肉特别强的袋鼠，我觉得大家在视频里面都看过，就是微博上面看过。就袋鼠是一个特别神奇的动物，它只会往前跳，它不会往后跳，所以它被画在澳洲的国徽上，就是象征着澳洲人只会往前走，不会往后跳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！哇，可以可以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开吃烤到了牛肉和培根这一轮，我好想吃啊！好，都吃，那我先吃，开吃吧。我要吃培根，我要吃牛肉。好，我想吃牛肉。哎，话说你们现在都去干嘛？我们圣诞的话，我觉得肯定要先去海边玩啊。啊，对，阿德的海边圣诞的时候会有很多的那种游行啊什么的，就还挺好玩的。圣诞游行，而且是夏天的圣诞。但是说实话，我还没有在澳洲真正意义上度过一个澳洲圣诞，而且每次都会回国去的。对啊，而且这是我第一年在澳洲，就是夏天，夏天过圣诞节，就会觉得还蛮特别的，特别挺好玩的。夏天那个也会，圣诞节澳洲也会有一些滑冰场。啊，毕竟南半球国家，对，还是它要装着像一点圣诞节的样子。哇，这个牛肉好好吃，甜甜的味道。对，这个是韩式的，韩国的那种。其实呢，今天我们带的除了希拉以外呢，其实像配牛肉呀，还有这个牛肉饼，还有刚刚的那个袋鼠肉，其实我们也可以选择像赤霞珠，还有梅洛，然后还有木荷怀德，就上次我们一起去的那个老藤，这些品种的酒呢，它都是一个full body 的，然后非常的扎实的一个酒体，然后也非常的红果气味比较重，然后黑果，然后再加上一些新香料，其实都很配这些肉的感觉。所以说我们以后自己在家里烤烧烤的话，都可以选择希拉、赤霞珠、梅洛这些品种都没有问题。 对，就酒体比较重一点，就是口味比较重一点的，配重饱满的酒体会比较合适一点。对，红肉配红酒。但其实我们还准备了鸡肉或者是海鲜的，比较适合配什么酒？如果是比较清淡的鸡肉的话，因为其实我们这个还是用来烧烤的嘛。对。但是如果说你只是一些像什么鸡肉沙拉呀，或者是海鲜类的话，比较清淡的话的白肉的话，其实是比较适合配白葡萄酒的。像我们之前喝过的霞多丽啊、雷司令啊、长相思，这些都是比较就是fruity 的，然后非常的就是有花香的果味，然后酸度非常的高，然后这些酒比较清爽，比较适合我们这个夏天的圣诞来喝。配一些海鲜，反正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大家就是对吧，吃得开心，喝得开心，然后迎接新的一年。对，然后这样说到新的一年，大家有没有对新的一年有什么展望呢？新的一年，我希望我们熊猫品鉴团的订阅量，对，粉丝量可以冲上100万。哇塞，这个是个大愿望。如果冲上了100万的话呢？对，如果冲上了100万的话呢，请我们。游轮不是我们要游轮有吗？对啊，游艇我们是要开船吗？如果到100万，通译老师请我们整个熊猫团游艇私家游艇，然后一日游，好不好？好的，两日吧，住一晚上吧。会晕船的。那我就比较那朴实一点吧。希望大家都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，好迎接新的一年。然后呢，工作顺利，学业顺利。这是我的愿望。好，光姐的愿望是100万，然后100万。Lina 跟那个 Sky 的愿望呢？我就是要明年就是顺利毕业，然后顺利让我们熊猫品鉴团越来越受欢迎，然后呢，大家越做越好。好，那我就希望呢，新的一年大家可以就变得越来越美，对吧？然后要减肥的赶紧减肥，有马甲线啊、人鱼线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大家都变得越来越漂亮，然后以后我们就做阿德最美天团，好不好？忽略，刚才什么都没发，没问题，没有澳洲最美。好，澳洲最美。因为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嘛，而且又恰逢周末，所以我们就邀请了各自的亲朋好友一会儿去花花家吃饭。对，正好今天拍摄的地方就是花花家门口，跟 Sky 他们家门口。对对对，真的是步行距离不超过10米。欢迎大家来家里做客。如果超过100万，你会邀请我们的粉丝过来做客吗？会，邀请100万个来。好。
那我们现在就回家去准备晚宴吧。好的好的。但是走之前别忘了我们要最重要的事情，转发、评论、点赞，还有关注我们哦。熊猫品鉴团。最后的最后呢，祝大家圣诞快乐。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